我从前养过一只小狐狸，是他做的。哦，这小狐狸爪子可真够巧的。嗯，慕容花糕做的好香啊。啊，你干嘛往我脸上抹啊？听说这个东西对驻颜有益，不要浪费。那就有福同享好了。还想往我脸上抹，我看我该涂哪。嗯，别动。这就是世界最尊贵，我曾经最为崇拜的神奇东华帝君。不是说有福同享吗？怎么不涂了？我要睡了。你不洗洗再睡吗？我明天起来直接洗棉被。今夜的帝君有些不同。帝君走之前都帮我弄干净了。此次中学竞技赛获得第一名的是九哥，奖品为苹果果。饮摘苹果果前，要将上君之血滴入巨蟒腹中，待一日一夜巨蟒沉睡后方能摘果，是以奖品隔日发放。诸位祝贺九哥。天命把心推脱，天性把人淹没，忘了说专注一去无回。
梦到过一语编织的夜色，那是你停不下的诺，这把荒的规则看破难说破，无怨若何，复活相生相克，坠入你的梦，被我的敬畏驱动，就一回天涯暗自张望，人历历如回，不求山盟海誓，做你身旁的花蕾，愿只此一生独流水长如水，天地将愁为娘，于是水卷身难退，那些皆是错失上柳树，梦醒客缓缓归。你怎么来了？我是不是在做梦？是不是很害怕？不怕，我来了。小白，此番我同你一同进入了阿兰惹之梦，有我在，不会让你受任何伤害。九儿也该到了出嫁的年龄了吧？母亲说的是。是啊，一定要给九儿找一个如意的郎君。嗯，是啊。哦，九儿多大了？回母亲，九儿已经有3万多岁了。啊，我们九儿的容貌和性情，必定要嫁个3代以上的世家子弟，必定要是个手握重权的世家子，这样才有前途。我们九儿长得这样好，自然要寻个相貌同她一样登对的。嗯，将来生出个小虎崽才更冰雪可爱，不辱没咱们赤狐族和九尾白狐族的名声。我有喜欢的人了。哦，是谁呀？是。糟了，我到底要不要把我喜欢帝君的事情告诉他们啊？但如果说了，帝君除了长得好看以外，在姥姥眼中简直一无是处啊，怎么办啊？行了，可有不舒服的地方？帝君，他怎么会这么温柔地待我？这一定是个梦境，既然是梦，倒也可以圆一些未尽的梦想。